소리. 我今晚不回家。喂，老公，我在小路这被人堵了。对，跟我拿床棉被，我今晚不回家。喂，老婆，我这别人杠上了，该给家去吧。哥，人家要喝奶奶，打不开嘛。哇哦，老婆你好厉害哟，爱死你了。嗯，人家要你喂喂嘛。哎呦我的妈！ 我家的每天有一顿肉饼，有喝牛肉汤的。再冷一个。
你快打住吧！你都抢你儿媳妇多少东西了？就是那手机说的吧，衣服也是我的吧？哎，你俩怎么给你把他们说话呢？快点！老伴儿，别生气啊！我看你们俩要早倒霉。老伴儿，别生气，别生气啊！我看你们俩要早倒霉。老伴儿，别生气啊！我看你们俩要早倒霉。老伴儿，拿，别理他们。妈，我就说把藏私房钱了吧。来，儿媳妇，再给你，来，老公，再给你。他们还，哎呦我的妈！